哎呀，我这是健身，这个刚刚我看了我们一个群里面特别热闹，什么 Larry King， 还有俄罗斯美女，我的娘嘞，咋回事啊？不知道啊，咱们找时间直播直播啊！我这中间直播的这个正在锻炼的时候，接到两三个基金打的电话，我们的合作取消了，其中一个很大的合作，啊，有一个10亿美元的合作取消了。哎呀，我说咋回事这是？说基于网络上 Larry King 啊讲的事情，还有一些海外华人媒体对你的说法，我们对跟你合作表示质疑，为了对投资者负责，暂停合作。我的娘嘞， Larry King 还有美女，俄罗斯美女，好事儿，早就等着这一天了。为这一部分爆料革命没意思，毛意思啊，毛意思。好，我先去看看啊，我洗个澡，冲个凉，下午找时间。我提前公告，站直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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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佛佛啊，直播！天上总打地，哪有不高兴的事啊？是不是？谁先养过去哪先，咱们走着看啊。